主要还是把自己想象在一个场景当中，于是呢，今天的我就是那种巴西女郎，然后就是有一个大羽毛，对，然后要随时随地这样孔雀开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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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然后哈哈哈很开心的做一个很欢乐的演出。你们要想象现场100个 dancer 一样。其实跟两位就是孔丁呢老师啊一起合作很恐怖呢，就一开始觉得很恐怖，但其实私底下跟葛大老师啊，然后建伟，今天认识建伟老师，其实大家都非常的和善，然后聊起天来其实真的很巴迪巴迪。我们刚才还在聊国小二年级发生的事情，想要燃起一些轻松的快乐的表情，唱歌的表情也是，所以这一次觉得很像跟两位资深的前辈当了好友，吸取他们的精华之后再称他们为一声前辈这样子。因为它是紧接在就是非常欢乐的原曲，然后还有白天版之后，正所谓白天不懂夜的黑，就是你突然要把情绪调到15调成一其实有一点难，然后但是那个一又不能黯然忧伤，因为它即便是夜晚版的歌曲，但是它还是要有能量，有散播的力量。对，所以一开始我其实在咬字的部分，其实还有气音的部分，虚实之间琢磨了很久，唱的虚其实就有一点太软没力气，然后字咬太紧又矫揉，所以其实在这两个中间拿捏了蛮久，最后找到了一个方式。这一次我演唱的北流主题曲啊，应该算是我人生当中最欢乐的一首歌了。对，然后录音过程其实也非常非常有点过动，对，因为我其实比较少接触到必须要完全打开欢欣鼓舞的一首歌，但是其实我觉得因为藉由这一次啊，被你知道精神整个被点醒之后，其实也理解到其实音乐本来就该这样子。对，北流的理念也是希望建立一个很好的园区，一个很好的音乐世界，让大家随时随地都可以来参加，而不一定是你一定要多专业的表演，一定要讲出个什么所以然，一定要得过什么奖才可以进来。所以其实这一次我觉得虽然是在一个很正式的录音 session 里面，但是我自己玩得很开心。这一次非常感谢北流提供给大家这么好的机会去欣赏音乐，然后我也想要有所贡献，希望有一天呢也可以在北流做一场非常尽兴的表演。对。